天赐的声音第6季的第6期歌单来了，除了上一期的徐佳莹外，还新增了5组飞行嘉宾。这期一共6首歌，但我们今天需要听7首，原因就在下面的歌里。第一组，张靓颖和徐佳莹的《失语者》。和平不争执，就放开彼此，是因为骄傲或潜意识，想假装高尚的仁慈，真心话都坚持，不可一世。原唱蔡健雅，这首歌的听感很高级，歌曲本身有着极浓郁的蔡健雅属性，但又非常的贴合张靓颖的发声特质，这首歌真的适配她。至于徐佳莹，我觉得她能把很多歌都变成自己的，且毫无违和。她在天赐上的改编堪称首经典。这首歌的音源成绩或许不会太好，但是我的直觉是我绝对会喜欢这版。第二组，房东的猫和王源的《飞鸟和蝉》。说公平是何许愿，在风暖月光的地点，第13月你就如期出现，海之角也不再遥远，你骄傲的飞远，我栖息的夏天，听不见的宣言，重复过很多年，被危险的思念，被季风吹远，吹远多年的侧脸，吹远鸣唱的诗篇。原唱仍然不知道他们是如何匹配到这首歌的，我只能说很会选歌，倒不是因为歌曲优秀到什么程度，而是这首歌的旋律走向和歌曲里的那种青涩的怅然，与这两位改编者的歌路很搭，而且不止歌路，甚至连嗓音特质都很配。我虽不期待这个天赐版能有多高的品质，但这个版本听着一定会很舒适。第三组，张新成和姚晓棠的第57次取消发送。原唱菲菲公主，这首歌其实没啥值得说的，没什么记忆点，唯一能说的就是有点点的小好听，也就是大众接受度比较高的那种小好听。看了2季天赐，我应该对姚晓棠的声音有些熟悉了，所以在听到这首歌之后，我很轻易的就将她的声音做了替代，而且有能想象得出来的那种精致的好听。这首歌依旧算是她的舒适区。而张新成对她了解不多，我依稀记得她的嗓音条件好像也不错，遇到这么一首简单的小歌，唱得好听应该不难吧。第四组，王铮亮和黄子弘凡的《月亮翻过小山坡》。月亮悄悄翻过小山坡，一座座，月光慢慢悠悠，温柔的洒落。路边开出
小小的野花一朵朵，走在归家的路，泪眼婆娑。我听见故乡的风轻轻唤着我，听见溪流也在唱着歌。时光它一晃而过，可故乡依旧没变呢。爸爸为我倒了酿的酒，妈妈为我端来热的粥，我仿佛又回到了小时候，那么无虑无忧。原唱是王海颖和孙振汉，挺陌生的名字。歌手虽陌生，但歌曲却有种莫名的熟悉感，一时间却反应不上来的那种熟悉。后来醒悟，这好像就是这2年短视频平台非常流行的那种热歌的模式。看到这首歌也不难理解，天赐的选曲总是这样，之间的几期甚至几季早就在佐证着这个观点。在品质和流量之间，天赐肯定会倾向于流量，不过这也无可厚非，他也许也在进行着一种尝试，看看相同的歌，不同的歌手会有什么特别处理，特别是在庸俗和高级之间，大众会怎么理解。第5组，张碧晨和海来阿木的《孤独与自由》。嘈杂声音，可谁又曾道出这世间的真理？看他们蜂拥而去，可最难走的路从来都不用急。命运如风，现实的云海翻涌，时光如火，冥婚一千疮百孔。单枪匹马闯过来的人才懂，孤独也值得被歌颂。山下的人太吵，山顶的风喧嚣，我天竺般闪耀，这风景刚刚好，不比谁而打扰，不向谁而奔跑，面对整个世界只用一个微笑。海来阿木这就是来打歌的吧？这是他新的不能再新的歌了，从发行到现在也不过10天左右。这个改编舞台的目的不够纯粹，辛苦张碧晨作配了。不过从歌曲本身来讲，正好和我在上一首歌中讲的那样，海来阿木的歌曲有他很深的烙印，然后就会自然而然地产生大众认知中的土歌。那换一个人，换一种风格呢？这回换上张碧晨来处理呢，会不会有不同的感受和提升呢？我们且看且听。第6组，黄舒骏和王鹤野的《和》。在这组里，我们将听到2首歌，是同一个名字的2首歌，就是因为我根本不知道他们唱的是哪个版本。因为叫《和》的歌曲有些多，知名歌手里就有张雨生、齐秦、陈升、萧敬腾和张韶涵等等，所以我选了翻唱最多的张雨生版。当你平躺下来，我变成了河，围绕你的颈肩，在你唇边干涸，且向你的眼神，我恋恋不舍，只为一泓泉水呀，深邃清澈。同时也选了一首最新的，也是最可能的10个晴天的和浩南版，因为改编者有王鹤野，这个版本好像更贴近他的声音和唱法。既然不能够确认，那我们就把2个版本都听一下，最后播出的时候再看看到底能是哪一个。一切像是昨天蜕变，离家这么些年，我多想可以再一次回到从前，每天看你的笑脸。宝宝，你最近好吗？在你面前撒娇的孩子已经长大，你总是期待小孩有天变成汪洋，汹涌的海面里头等他一直给我光亮。宝宝，我有点醒了，抱歉，我学会了使用善意谎话，有时候也会戴上面具，说出违心假话。